这可是一对一千年才修建一次的脚丫子，而且必须用电锯。随着女人的一声惨叫，她疯了。她扭动着成吨的身体，修剪指甲也只是为了跳出更妖娆的舞蹈，因为今天她必须要把自己嫁出去。而第一个目标，她就锁定了路边的工人。她激动地蹦了过去，跳起了热舞，本以为会惊艳众人，可下一秒，这顿辣眼睛的操作让一个工人直接……但他并没有失望，于是又迅速锁定了第二个目标，就是一旁的消防队员。可他刚想上去展示才艺，突然，尽管如此狼狈，可他越挫越勇，就连一旁的小孩都看不下去了。就在这时，命运出现了转机，一个胖的流油的男人向他舞起了热舞。本以为遇到了真爱，可结果人家已经有了命定的恋人。久而久之，大街上的男人都开始对他闻风丧胆。别看他情场失意，不缺少家庭的温暖。爸爸看他可怜，就把店里最邋遢的男人介绍给了他。可就算是裤子里都揣老鼠的他，也嫌弃肥胖的小华。别以为他是个结婚狂，实际上他只是坚持自己一定会找到真爱。直到这天，他遇到了个金发碧眼的小帅，小华咻一下被击中了。他认为这就是他要找的白马王子，可刚想表白，却被爸爸的声音打断。结果小花一回头，白马王子早已经被他拍到了桌子下。见王子没有了踪迹，他认为王子一定是被自己吓跑了。于是为了能和王子相爱，他决定蜕变。于是他找到了一家高级整容医院，这里为各种明星服务过，还告诉小花他一定能实现他的愿望。就这样，小花被送上了手术台。这个女人刚撅起嘴巴，男人就 hold 不住了。哎，这嘴不是吃了粑粑了吧？仔细一看，牙缝里竟然塞着个东西。院长拿出了30来米的牙线，一顿拉，脸上的表情却极为痛苦。这恐怕要出现可怕的东西了。下一秒，竟然拉出了一块没撸干净的鸡腿，还一股臭豆腐味儿。原来这个女人想变成美女，可院长一看，这太棘手了，于是就把她带到了自己的秘密实验基地。你绝对没见过这种神仙的整容手术，把一个600斤的美女放在手术台上，第一项就是修剪指甲，必须用电锯。尽管这脚奇臭无比，工人还是戴着防毒面具让她完美。第二项是脱毛，这美女怕是没进化完整，工人将强力胶粘在她的长毛上，再用卫生纸死死贴住。下一秒，第三项就是抽脂，再放入火炉里烤上个7749天。结果，哇哦，小花从600斤直接变成了90斤的美女，她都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为了见到白马王子，她来到了小帅的相亲比赛，但这个比赛却很奇葩。小帅拿出了一把 M4， 下一秒，只剩下小花了。小花感到超级幸福，并且希望嫁给他。对的时间遇到对的人，根本不需要过多的了解。小帅就神秘地为小花买了个超级大的钻戒，并向小花求婚。原来小帅竟然是个超级富二代，这幸福不就来了吗？小花火速地答应了他。紧接着他们就迅速见了父母，还顺利地约定了婚期。眼看小花的愿望马上就要实现了，可就在这时，小帅的前女友出现了。新金女假借小帅的好友身份接近小花，故意让她穿超肥的婚纱，制造意外，还不停地挑逗小帅。小花看出了他的真面目，为了能顺利嫁给心爱的人，小花决定发起进攻。但就在这时，小花却发生了意外。这个女人脸上长了个巨大的脓包，小花试图把它挤破，可怎么都挤不动，反而变得越来越大。她试图用钳子去挤，可还是不行。就在这时，她一个用力，突然，马上就要结婚的小花错过了试婚纱的时间，然而却被小帅的前女友逮到了机会。她试图挽回小帅，还趁机亲了小帅一口，但这一幕却被赶来的小花看见了。她伤心极了，更难过自己还没来得及出手就已经输了。小帅想试图辩解，他来到了小花家楼下，放着两人最爱听的音乐，可小花就是不肯原谅他，还换来了一顿毒打。转头邋遢男就修剪了自己，还趁机向小花求婚。他早就看上了变美的小花，感情受挫的小花在父亲的劝说下终于答应了嫁给邋遢男。可一心想要嫁出去的小花，
爱情，机智的院长立马为他拦下了一辆摩托车。但下一秒，你看着黢黑的大粗胳膊，他还穿裙子。然而就在小花赶到时，却与小帅运行在相反的方向。不知情的小花拼命地向上跑，还碰到了小帅的前女友。小花决定给他点颜色，他一把就抓住了新居女，然后将她狠狠地丢了下去。好不容易赶到了天台，小帅早已经离开了。小帅此时也是伤心极了。就在这时，突然啪叽，两人终于相遇了。故事的最后，两个人终于幸福地生活在了一起。所以请相信，每一个胖女孩都是潜力股。这个笨蛋想要抢银行，为了壮胆他还掏出了一个手雷，结果完了，这一下就暴露了，这个笨蛋一看就是个新手。不老实，我可要生了。他哆哆嗦嗦的把所有人驱赶到一边，控制了起来，又把包丢进银行里，啪叽，竟然撞到了玻璃上。他赶紧又捡起来接着丢，还命令里面的柜员快点装。但显然柜员比他聪明多了，一边装钱一边挪动身体，趁着他不注意偷偷按响了警报器。更为了给佛波罗争取时间，柜员开始一张一张的装。时间过去了半个小时，劫匪才意识到了不对，他赶紧威胁柜员快点装。此时佛波罗也出动了大量的警力，在赶来的路上，劫匪焦急的让柜员把钱袋子扔出来，结果啪叽，居然挂到了灯上。哎呀妈，这也太难了，混蛋，你是故意的。不是，劫匪疯了，他开始试图用弹跳将钱袋子砸下来，可老腰都扯断了，也没能如愿。于是他威胁了一个最矮的柜员来操作，把包给我弄下来快点，不然我把你们全炸死。放着旁边的大高个不用，偏偏用一个矮胖矬，就这智商要能打劫成功，猪都能飞上树。时间又过了半个小时，他成功的让佛波勒把自己包围了，才拿到钱袋子，这下可出不去了。听见了没有？银行已经被包围了。他只能抓个黄毛做人质，找机会逃跑。眼看这个笨蛋即将被击毙，黄毛却紧张了起来。原来他也是来抢劫的，只是还没有动手，突然一支枪走了火，结果两个人赶紧滚到了车下，这钱都已经出来了，黄毛又怎么能放过？于是他一把抢过了笨蛋的枪，直接换了角色。劫匪也是一脸的懵逼，这到底谁接谁呀？黄毛用劫匪手里的炸弹威胁佛波勒放他们走，于是两人就上了一辆车，开始疯了一样狂奔，却不小心呲溜翻进了沟里，这也太惨了吧！但也因此躲过了佛波勒的追捕。从此，两个人带着他们共同的女儿，幸福的生活在了一起。好人要做到底，我真怕你再干出什么傻事来。不用了，别为我们担心，我们会有办法。行了，走吧。这个惬意富豪正想嘘嘘，结果却遇见了炸弹。原来是个熊孩子正在研究爆破，而他从小就是个狠角，每天只做一件事，就是玩炸药，所以但凡家里能炸的都被他炸了，就连厕所他也没放过。很快，简单的炸玩具已经满足不了他了，于是他就跑到野外研究爆破，结果不仅出了大事，还被送进了精神病院。在这里，他每天都想怎么逃出去，因为他还有更大的志向，就是成年后研究原子弹。他认为艺术就是爆炸，但院长却以为他有暴力倾向，如果想出去就必须绝育。为了艺术，他拼了。于是几天后，小朗被放了出来。更为了能离梦想更近些，他去了制造火炮的工厂，每天能听到爆破的声音，他就极其开心。但身边总有个聒噪的队友，说什么西班牙有支起义军，为了捍卫和平，推翻暴君弗朗特的统治，准备研制更先进的炮弹炸桥，好阻止弗朗特的进攻。哎，这小朗一听就来劲了，隔天就跟着这个工友奔赴了战场。但万万没想到，起义军还没有找到，工友直接就挂了。为了完成工友的愿望，小朗开始日夜研究炸桥，无论是大桥、小桥，还是木桥、铁桥，通通都被小朗炸废了。仅仅五个人的小游击队，把敌人搅得天翻地覆的，很快就到了最后一座桥。他决定离开这里，完成更大的梦想。小男孩从小就痴迷玩炸药，长大了就喜欢炸桥。这天他又点燃了一堆炸药，准备炸西班牙最后一座桥时，却遇到了一支军队。本来想搭个顺风车，却意外救了车上的军官弗朗特。弗朗特为了报答小朗，送给他一把价值上亿的黄金手枪，可小朗却转头就用它换了一张工作证，因为他更想混进原子弹的研究所，而没有学历的他只能每天干着保育员的工作。而这群人却因为炸弹无法悬空，缺少稳定性，迟迟无法进入实践阶段。小朗hold不住了，他仅用了一句话就点醒了奥本海默，于是人类的第一枚原子弹诞生了。小朗还受邀前去参观，随后岛国就收到了两枚导弹，结束了一场战争。接着他就成为了副总。
总理的朋友还送给了他一个价值不菲的打火机，因为参与了核弹的研发，他被神秘人盯上了，还心怀不轨的灌醉了他，又用一个神秘的潜水艇整整游了8个月，最终把他送到了斯大林的面前，还命令他做一个同样的导弹。因为恐惧，小朗答应了他。斯大林高兴地为他举办了舞会，可他却说斯大林脸子上褶多，还能夹死苍蝇。斯大林一怒，就把他送去当了苦力。就在这时，他惊喜地发现了爱因斯坦。于是小朗整天撺掇着爱因斯坦和他越狱，但就是从食堂偷偷潜进洗衣房偷两件衣服的事儿，小朗整整教了他几年，他还是只记得食堂。这时他才知道，原来他不是爱因斯坦，而是他的哥哥爱因斯基。就在小朗绝望的时候，爱因斯基却拿出了一个拔了引线的手雷，小朗赶紧抓着他往外跑。门卫一听是手雷，就让他立马扔掉，没想到却掉到了送炸药的车上，炸药像窜天猴一样到处乱炸，小朗也成功的逃了出来。可神奇的是，小朗贫穷的一生却在101岁变成了亿万富豪。这个101岁的老头厉害了，因为狐狸吃了他最喜欢的猫咪，他就要炸狐狸。他把仅剩的香肠都绑到了炸弹上，然后准备了一根长长的引线，他把绑着香肠的炸弹放到最显眼的地方。等到傍晚，狐狸出来觅食时，他就点燃开关。狐狸被炸死后，101岁的小朗又被送进了精神病院，但他却一点不慌，因为他有了新的目标。他来到了火车站，买了一程超远途的车票，刚要上车，却意外得到了一个神秘的箱子。小朗提着箱子就来到了好友家共进晚餐，刚出去解个手的功夫，一个劫匪就闯进了屋里，他凶狠地爆锤了好友，只为了那个箱子。而小朗迅速挑选了一把工具，下一秒两个人把他关进了冷库，打开箱子一看，竟然有1亿的现金，怪不得劫匪如此狂暴。等他们想起劫匪时，他已经被冻成了冰雕。无奈两个人只能决定逃亡，来平分这1亿的现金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他们居然惹上了黑帮老大，还派人追杀他们。两个人想着走路逃亡是不可能的了，于是就又找来个代驾，3个人平分这笔钱。好不容易到了深山老林，找了个住的地方，老板娘很友好，还酷爱养大象，却还是被杀手追上了。他一秒就挟持了小朗，还逼着大家交出箱子，没想到却被老板娘拦住。杀手只想要箱子，并不想伤人，结果却意外踩到了大象的粑粑，大象受到了惊吓，一脚就踩死了他。这下惨了，老板娘也只能加入逃亡了。4个人平分这1亿，万万没想到另一个杀手也追了上来，结果但好心的小朗救起了他。而杀手一旦失败，就必定面临被反杀，无奈杀手也只能跟着小朗一起逃命。于是他们订了一架直升机飞往巴厘岛，还带着那只大象。可还没快乐几天，就又被黑老大发现了，这下可完了。结果这次黑老大也是恶有恶报，再也没有人知道这1亿的现金了。从此他们快乐自由地生活在了一起，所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，无欲无求，不仅可以长命百岁，说不定还会一夜暴富哦。你学会了吗？女人捡到了一只神秘的金疙瘩，本以为这下发财了，没想到却触动了里面的机关。一只1亿年前的埃及蜂王被女人从镇妖塔下放了出来，又顺着丝滑的滑道一层层地跑到了金疙瘩的底部。蜂王还没反应过来，就被一屁股蹬出了金疙瘩，而女人却没有察觉到一丝异常，还不小心将它碰到了自己的化妆包里。这下完蛋了，女人刚出门，包里的电话就响了，她赶紧伸手去抓，结果就被蜂王刺中了。女人只觉得一阵剧痛，随后她的身体就开始发生了诡异的变化。正准备结婚时，3个闺蜜不小心碰到了她的手，结果她们的身体就被咻一下施了魔咒，开始目光呆滞，并对女人唯命是从。 Triple antibiotic, you need triple antibiotic. Okay. 而那些可怜的男闺蜜还啥也不知道呢，就也被纷纷沦陷了。从此他就幸运地变成了女王，所有触碰他的人都会变成他的奴隶，而遇到他不喜欢的人，只要一声令下就会被集体带走。但他的男人就惨了，作为封后，为了保护自己的地位，他的奴隶们会把即将与封后结婚的男人立刻变成木乃伊，这可能是全世界躺枪最惨的男人了，没有之一。奴隶们将男人五花大绑起来，这时男人的好友出现，便及时告诉女人有关蜂王的一切。女人顿时恍然大悟，就在他们要宰了男人时，大家冲了上去，为了爱情她要救自己的丈夫。故事的最后，女人不仅救下了她的丈夫，还在好友的帮助下将自己身体里的蜂王尖刺取了出来，世界也终于恢复了平静。不得不说，被这样一只蜜蜂蛰一下的体验简直太舒适了。你们也想要这样的蜜蜂吗？